早就听说嫂子是个好人，楼上还有空房吧，在你这儿住几天。李红试图挣脱男人的轻薄，没想到他反而抓得更紧了。这时，一个老乡看不惯走了过来。没看门口牌子写的吗？光峰歇业，对面招待所我开的。自我介绍一下，兄弟徐三儿。看着血腥的一幕，李红竟没有太多的惊讶。大金牙抓着徐三的头，说出了一个他做梦都害怕的名字：大哥要来了。听到大哥这个称呼，李红明显紧张了很多。再看看嚣张的徐三，竟像见鬼一样吓得落荒而逃。唯有大金牙一脸的鬼笑。李红想到的第一个字就是逃。他拿出了所有积蓄，想让妹妹离开小镇，因为不管自己躲到哪里，那个传说中的男人迟早会找过来。到了深圳，找个地方等我。他见了面，姐什么都告诉你。走！居然藏了个亲妹妹，这一幕竟然被大金牙发现了。李红极力解释妹妹什么也不知道。她虽然嘴上喊着大嫂，却一步步朝着两个女人走去。因为她口中的大哥确实从监狱里被救了出来，但中途却出了点意外。人半小时以后就到。你到底什么人啊？坏人！大哥逃出来了，但还没醒。办事的大夫胆子小，怕瞒不过狱警。那药，真是吓得了不得。大金牙竟然有一种幸灾乐祸的感觉。王崖镇以前是遍地黄金的矿区，3年前大哥在这里留下了无尽宝藏，而李红就是看管账本的人。把账本交给我，我就让他走。你敢要？这个留着。我不认识你。那你就看他今晚能不能走成了。你拿什么保证你说话算数？大金牙赶忙拿出了钢笔，想要写下保证书，可找了一圈后，保证不了啊。看着钢笔抵在妹妹的喉咙上，李红知道大金牙想要谋朝篡位，但他又不得不救下妹妹。丽丽，你给我听好了，出去以后不许跟人提盲牙的事儿，别说认识我，有多远给我跑多远，别回头。他只能拿出了无数人想要得到的宝藏地图。大金牙也信守了自己的承诺。妹妹最后看了姐姐一眼，决然地离开了盲牙镇。拿到账本的大金牙没有再为难李红，因为昏迷的大哥已经被运了过来。李红照顾着这个让他感到害怕的男人。门外时刻都有枪手在巡逻，他是大哥的死士，名叫舌头，也只听命于大哥一人。李红清楚弄丢了账本，早晚都要死。终于在第二天，他忍不住想要逃离小镇，可意外也发生了。大金牙不是来抓他回去的，因为账本就在他的手里，他想要借此杀了大哥。我没杀过人。他死了就自由了。他拿出了一瓶毒药，没有给李红开口拒绝的机会，就直接塞到了他的手里。晚上，大金牙召集了一群悍匪，这些人都是老大身边的猛将，就连大金牙也不敢触碰几人的怒火。但是不解决了他们，自己又没法偷偷带走宝藏，于是他取来了其中一个箱子。兄弟们，看看，就这样的箱子一共有少他妈卖关子，很多。大哥居然藏了这么多钱，按照咱们现在每个人按月领工资这个领法，这笔钱够咱们每一个人退休2回的了。一个耍嘴皮子大钱站的，我真无所谓。哎，可这钱都是你们拿命拼来的，还得跟个老百姓似的按月领工资。这一个箱子的财富大概是200万左右，在当时的90年代，200万足以富甲一方。大金牙的挑拨明显起到了作用，还保证会把所有的藏钱地点都给标记出来，而且整个小镇就只有3个民警，1把配枪，所有的通讯也早已被切断。现在又是大风季，外面的增援最起码也要2周后才能到来。可以撒开了花的花，分钱走人，各自逍遥快活去。离时间有余了，这地方我比你们都熟悉。你别看这风看不见摸不着的，一刮起来谁都走不掉。还有那么多箱子怎么办？那大哥呢？这句话也是所有人关心的重点。只要大哥还在，威望就还在。况且他身边还有个所有人都忌惮的死士守护着。大金牙早已做好了万全的准备，却没急于告诉众人下毒的事情。此时李红已经端着药瓶来到了房间，这里除了他没有任何人可以进来。大金牙一直在等待着李红的信号，只要大哥一死，所有的隐患都将不攻自破，因为没有人会拒绝财富。就在李红要为大哥打点滴的时候，舌头再次诡异的出现了，而楼顶的信号灯也突然亮起。成了，怎么成了？大哥的问题解决了。大金牙到现在才敢把计划说了出来，而且药效要在6个小时后才会发作。等舌头发现的时候，一切都已经晚了。不求领情，但求无错。就你他妈有脑子！天天他妈学大哥，还他妈学不像，真想从大哥的钱，对他妈先过我这回。可怜的大金牙还是低估了大哥在某些人心里的威望。但是这些悍匪全部都没有贪婪之心吗？很快屋里就传来了枪响，刚刚的灰驴也应声倒地。对不住了，驴哥，我缺钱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去给大哥收尸，让我分钱。等3人来给大哥收尸的时候，本该死去的大哥却不见了踪影。这一幕让大头瞬间吓出了一身冷汗。大哥呢？舌头带走。我的死呢？舌头带走。你他妈只会说这一句话。李红的毒药到底有没有放进去？难道还未露面的大哥真的死了吗？
警察在厕所里面挖出了一个箱子，里面装满了各种现金和首饰，这些钱加起来将近200万。在90年代的时候，一个民警的月工资才300元左右，而且这种箱子还不止一个。镇上接连出现了几个大坑，盲崖镇已经被一群悍匪控制。为了取得外界的增援，民警派出1人1马试图穿越风暴，可仅只过去了几个小时，马匹就自己找了回来，上面的男人已经被贯穿了脑袋。夏警官知道悍匪不想让他们离开，于是第一时间来到了饭店，想要带老板娘躲进派出所。可李红看到他后却是满脸的担忧，因为悍匪的老大已经苏醒了过来，他第一眼就感觉自己的女人可能有了外星。为什么来盲崖？回家呀！你告诉他，这饭馆谁开的？你什么？你开的。你是谁？赵北山。说全了。饭馆是你赵北山开的。你看看，就这么费劲，不多问几遍都问不明白。李红明显对赵北山有着深深的恐惧，他说的每一句话都像是命令。赵北山想要账本，可此时的账本已经落在了叛徒的手里，而且几人就蹲在赵北山的头上，他似乎有恃无恐，非常嚣张地拿出了手枪。夏然下意识地摸向了腰间，敢在警察面前掏枪已经犯了大罪，但夏然却迟迟没有动静，因为派出所里的10几发子弹早已被打光了。鱼呢？还没好。账本呢？刚才不能你想着鱼的事就忘了账本的事吧？李红已经吓得不知道该干什么，他再次朝着楼上跑去。显然赵北山知道头顶上的危险，李红慌忙地打开了门，想要拿走账本下去交差，但大头死活不愿意，因为账本就是金库的地图。倒酒。听到赵北山的声音，李红只能再次慌忙地又跑了下去。该干嘛了？李红1秒钟都不敢耽误，又再次跑向了厨房，生怕这个刚刚回来的家伙会突然暴走。楼上的大头几人终于按耐不住，想要偷袭下面的赵北山。费这么半天货，磨磨唧唧不开枪，枪里没子吧？一个哑火的警察，你他妈吓唬谁呀？你他妈知道我是谁吗？北山。趁着他们内斗的时候，夏然转身逃了出去，可赵北山只是轻蔑地笑了笑。1分钟死了4个人，夏然的第一反应就是逃跑，因为他的枪确实是一把空枪。他把附近的村民都集中在了派出所里，这也是赵北山想要的结果。用村民的安全牵扯住3个警察，只有这样才能腾出时间处理身边的叛徒。我先办我的事儿，你管好你的人，等我办好了再找你。这时门外的吵闹声打断了夏然的思考。一个老太婆瑟瑟发抖地蹲在角落里，她曾是赵北山身边的悍匪，可现在老伴儿已经被无情地处死。老太婆为了保命，想要弃暗投明，也带来了重要的信息：对方有几10个人，而且个个都有重武器。盲崖镇的4周都有哨兵把守，这里已经被重重包围了起来。只有赵北山知道埋在地下的钱箱有多少个，在没有取到所有箱子前，他不会离开这里。唯一的好消息就是饭馆的楼上有一个电台，也是联络外界唯一的希望。可这9死1生的任务真的能完成吗？你说你跟谁学能学出好来？你有那么多钱，都是出来卖命。我们不想当了土匪，还领工资，有自尊心，这孩子还挺有自尊心啊！这绝对是我见过最悲惨的悍匪，都当土匪了还要月月领工资生活。怪不得手下的人个个都想要造反。赵北山拿出手枪递给了自己的女人，因为金库的泄露，李红也脱不了关系。他虽然很委屈，但还是举枪对准了自己的脑袋。看看人家这觉悟。赵北山还舍不得李红死，他很清楚李红弄丢账本是被几个叛徒逼迫的，于是手把手教他如何惩戒叛徒。我没杀过人。会计，要不要赌一把？好啊，几枪？5枪。你也太看不起大嫂了。要个太吧，兄弟们都看着呢。账本的事儿，你得给他们个说法。但是李红迟迟没有开枪，这让赵北山的脸面有些挂不住。他站起来后拿出一个打火机，会计瞬间脸色大变，因为这是给死士发去的信号。打火机打开的那一刻，一声枪响传来，这就是死士的可怕之处。他枪法可以循声定位，除了老大赵北山，从来没有人见过死士的长相，只知道他叫舌头。为了避免手下再起贪念，他把记录地图的账本给烧了。现在所有钱箱的位置只有李红一个人知道，他在用这种方法给大嫂立威。在李红的帮助下，一个个钱箱被挖了出来，这一切自然被警察看在了眼中，但他们并没有轻举妄动，因为整个派出所只有3个民警，外加一把缴获来的轻机枪。此时小镇突然停电，暴风季已经来临，夏然带上匕首，准备趁这个时机潜入对方老巢，因为那里有唯一一个联络外界的电台。趁机一块跑出去的还有2个农民，2人来到了一个仓库，从里面找出了1袋现金，这是不久前他们看到一个叛徒藏匿的地点。不料老罗也跟了过来，可是这2人已经被金钱蒙蔽了双眼，竟然想要杀了老罗。声音很快惊动了悍匪，3人一块被绑了起来。赵北山问出了心中最忌惮的问题：还会有增援吗？啊？问你，还会有增援吗？什么？玩上瘾了？你大点声，我听不见。
老罗被无情地夺去了生命。也是趁着这些悍匪不在家的时间，夏然爬进了电台室，不料房门突然被打开，来的人正是李红。他还有一丝良知，并没有暴露夏然的位置。大嫂，看见有什么外人进来了吗？没有。那你让一下，我进去看看。我说没有。但悍匪已经产生了怀疑，强行闯了进去。这时电台突然传来了市局的回应，夏然不得不展开了反击。虽然有惊无险地爬了回来，但第一眼看到的却是老罗的尸体。本就寒酸的派出所，现在只剩了2个民警，而且简宁还是刚毕业的实习生。这一切对他来说都太过残酷。回到老巢的赵北山也失去了耐心，最后2箱钱就埋在派出所下面。他想要强行攻下派出所，但对于他的命令，竟然没有一个人执行。一向听话的会计却突然抬起了头。那个风越来越大了，咱犯不上冒这个险，咱万一要是走不了呢？越来越会算了，怪不得叫会计呢，杀人都要算成本了。干脆改行开保险公司。赵北山已经意识到他的权力似乎被架空了，接着他拿出1枚硬币，想要和会计赌最后一把，谁赢了就听谁的。可会计知道这是给死士发去的信号，他吓得跪在了地上。会计啊，好好的，非要压我一头，你也变了。这句话让会计醒悟了过来，毕竟2人是最好的兄弟。赵北山心事重重地独自走上了楼。会计看着地上的硬币，终于抹了一把冷汗，然后下令去攻打警察局，但这次依旧没有一个人执行。原来要造反的压根就不是会计，而是这群没有人性的悍匪。加钱！头目伸手指向了大嫂，李红瞬间被控制了起来。钱在哪儿，他不是知道？坏规矩的事儿我不干，不用你干。会计到此刻才意识到，千算万算却没算到这帮小崽子的身上。楼上传来了密集的枪声，所有人都认为赵北山难逃一劫。会计拿上2箱钱，打算逃离这个是非之地。可他刚坐上车，就看到了大哥的打火机。原来他才是那个被算计的人。看着舌头递来的香烟，会计知道自己已经难逃一死。帮我跟大哥带个话。随着房门轻轻打开，赵北山压根就不在房间里，这一切都是他清理叛徒的环节，包括会计也只是他抛弃的棋子。可令所有人没想到的是，赵北山竟独自来到了警察局，在只有2个民警的情况下，他竟然选择了自首。这葫芦里到底卖的是什么药？赵北山来到了最安全的地方，那么下一个被清理的会是谁？